菲律宾船只擅闯中国南沙群岛仁爱礁临近海域，中国外交部已就此向菲方提出严正交涉，表示强烈抗议。日本船只非法进入我钓鱼岛领海，中国海警舰艇依法对其采取必要管控措施，并警告驱离。如果在海上率先实现两个点位的高温，包括这个激烈对抗，美国在其中就可以获得渔翁之利。以色列方面称或对也门胡塞武装动手，以军在加沙城地下发现了哈马斯隧道网络，以色列与黎巴嫩真主党的激战升级。我觉得也算是个威胁，也是一个威慑，它本质上我觉得我并不怀疑它动武的决心，但是呢，真正的打击效果怎么样，这是另说的。哈马斯和胡塞武装、黎巴嫩真主党如果相互之间有一个战略上的配合，至少让哈马斯的抵抗能力、抵抗效果得到某种程度的增强。乌军高官称，俄罗斯部队继续全线进攻，乌军东线作战局势依旧吃紧，英国将向乌方提供两艘扫雷舰，黑海方向的冲突会否再度升温？防务新观察特邀军事专家为您深度解读。各位好，欢迎您收看防务新观察，我是浩毅。近日，菲律宾船只擅闯中国南沙群岛仁爱礁临近海域，企图向仁爱礁非法坐滩军舰，运送建筑物资。外交部发言人表示，已就此向菲方提出严正交涉，表示强烈抗议。具体内容，我们来看今天的第一个观察短片。12月10号，菲律宾一艘运补船、一艘公务船和两艘海警船未经中国政府允许，擅自闯入中国南沙群岛仁爱礁临近海域，企图向仁爱礁非法坐滩的军舰运送建筑物资。对此，外交部发言人毛宁表示，菲方船只不顾中国海警船警告，执意冲闯仁爱礁泻湖，并以危险方式冲撞现场的中国海警船。菲方上述举动严重侵犯中方主权，危害中方船只和人员安全。中国海警依据国内法和国际法，对菲方船只采取必要措施，操作专业、克制、合理、合法。中国外交部已就此向菲方提出严正交涉，表示强烈抗议。此外，中国海警局新闻发言人甘宇表示，12月9号，日鹤王号渔船和数艘巡视船非法进入我钓鱼岛领海，中国海警舰艇依法对其采取必要管控措施，并警告驱离。钓鱼岛及其附属岛屿是中国固有领土，中国海警舰艇依法在本国管辖海域开展海上维权执法活动，日方无权说三道四。我们敦促日方立即停止在该海域的一切违法活动，确保不再发生类似事件。另据韩联社12月11号报道称，一架美军 F-16 战机当天在韩国西部海域训练时在黄海坠毁，飞行员弹射出舱，据悉已经获救。报道称，坠机事故发生在位于韩国西海岸的群山空军基地附近。据悉，位于韩国西海岸的群山空军基地是驻韩美军第二大空军基地，也是美在半岛地区唯一部署有攻击无人机中队的基地。因战略地位重要，该基地被美军比作锚尖。此外，美国防务新闻近日承认，美军的关岛防御计划正陷入困境，大批防御设备难以按期交付。菲方不断在我南沙群岛仁爱礁临近海域挑衅示核企图，美军 F-16 战机在韩国西海岸附近坠海传递怎样的信号？防务新观察马上播出。欢迎二位。首先请教林女士，那我们注意到菲律宾派出船只不断地在我南沙群岛仁爱礁临近海域挑衅，到底有着怎样的企图呢？我想这首先呢反映出当下呢美菲加强军事合作呢达到了冷战以来的联盟的最高点。因为大家知道呢，特别是对于菲律宾来讲呢，它今年这个非常疯狂性的而且是连续性的这个冲场行动，本质上呢我觉得是美国在背后呢给它撑腰的一个必然的结果。而且我们看到今年的联合巡航本身也是给菲律宾撑腰打气的非常重要的举措。同时呢，它又和台湾岛非常近，特别是作为未来美国如果说一旦驰援台湾做一个跳板和前进出发基地，那显然菲律宾都很重要。我们应该记得在2021年的时候，当时的奥斯汀刚当上防长的时候，他提出过一个概念叫做一体化的威慑。所以一体化威慑呢，就是要联合盟友，不仅仅是靠美国自己的力量，就尽可能的要联合盟友，而且是联合各军种，同时在所有的领域同步发起对大国的战略竞争。
我们会发现呢，当下事实上呢，这一轮又一轮的冲闯，本质上就是一体化威慑行动的非常综合的表现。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呢，我们就不难理解，就是为什么菲律宾当下一而再再而三的以这样高的频率在这个地方显示存在。一方面它是在顺应美国对它的一个期待，同时呢它通过这样一种形式也可以更紧密地把美国绑在这个区域，使美国在这个区域内的军事存在成为一个合理。那杜先生，我们看到在同一时间段，日本的船只非法进入我钓鱼岛领海，那中国海警舰艇依法对其进行了管控措施并予以警告驱离，那这透露日本怎样的险恶用心？那另外我们关注到日本和菲律宾啊接连两天派船只这种擅闯行为，这背后是不是有勾连和设计呢？日本目前在钓鱼岛附近的擅闯已经是三进攻，之前不同的船只在钓鱼岛周边都进行过各种挑衅行动，也说明目前呢加热东海温度，对于台海进行所谓的控制是日本的一个重要战略，而且在美国的怂恿之下，那么各种所谓的擅闯行动，包括军事部署行动，已经达到史上最高。如果把南海包括东海，菲律宾和日本联合擅闯进行相互勾连，大概有这样几个点：首先，基本目标是两海联动，如果在南海、东海同时进行各种擅闯行动，它对于中国海警力量是一种分散，也说明呢两个点位如果同时加热温度，那么对于在中国周边形成新一轮的这种热点会起到一个催化作用。第二是两国联动，目前日本和菲律宾关系很紧密，特别是双方签入了互惠准入协定，日本自卫队可以在某种情况下以零门槛进入到菲律宾，同时日本通过武器装备三原则也在向菲律宾销售各种武器装备，像雷达系统包括退役的各种舰只。第三个点呢就是三方协调，之所以菲律宾在南海能够进行擅闯，而且是多次的这种挑衅行动，日本多次在钓鱼岛周边进行类似的行动，美国在背后一定是支持加怂恿，而且美国也特别期盼两个盟友如果主动与中国发生冲突、发生摩擦，标准代理人。所以说这点去看呢，如果在海上率先实现两个点位的高温，包括这个激烈对抗，美国在其中就可以获得渔翁之利。那另外我们关注到美军的 F-16 战机在位于韩国西海岸的群山空军基地的附近海域坠毁，那么从坠毁的这一位置来看，传递出什么样的信息？这次起飞坠落的点位就是在黄海，这个基地呢美国叫毛尖，距首尔大概178公里，距中国最重要的军港青岛大概在500-600公里，距这个威海300-400公里，所以这个位置很重要。如果美国频繁地把自己的空中作战能力在周边进行各种巡逻行动、威慑行动、打击行动，实际上是推进了对中国的前沿部署。这些基地美国认为两个作用，第一，向北可以对朝鲜构成威慑，那如果向中国方向、向黄海方向，那么它所展开的作战存在包括作战半径依然能够进行高效覆盖，也说明呢通过这个点位的集中部署，美国基本意图是一石两鸟，通过对北部构成优势，在大国竞争中形成新的基石，这大概是基本目标。所以下一步呢类似的行动还会逐渐出现。你看之前在黄海进行的演练行动是多国联合纪念仁川登陆70周年，也说明呢围绕着在东海的军事部署，围绕着对朝鲜、对中国两个目标的这种军事威慑能力，美国、韩国包括今后有可能加入的日本会形成新的联合模式。请教林女士，上周在节目当中呢我们还探讨了美军计划明年在亚太部署陆基中程导弹的危险性，而美媒却报道称美军的关岛防御计划可能陷入所谓困境，那么美军到底出了什么问题？我想可能有几个方面的原因吧。首先呢就是说当下这个计划呢它可能在执行层面，特别是装备交付的进度方面存在着比较大的困难。原因是按照过去要求的这个节点应该是在2024年就进行第一次测试了，而现在呢我们知道一个现实的情况呢就是说因为巴以冲突的一个突出的进展吧，那么当下呢美国有大量的爱国者导弹它是需要调往中东地区的，而且本身爱国者从全球使用的频率来看呢，美国觉得这个是需求最高的，所以当下呢他就不能够按照过去所预计的在关岛构建一个分层的防空反导的这样一个系统。而第二个方面的问题呢可能是存在在军种的利益方面，因为大家知道呢现在这个现有的比如说把关岛打造成一个铜墙铁壁，那么这个计划本身是美国陆军加上美国导弹防御局它主导的一个项目，
但是对于其他军种来看呢，他觉得现在美国陆军提出的这样一个分层反导系统怎么样进行勾连，就是双方比如说更多的军种如果说一旦进入，怎么实现信息的共享，包括联合的导弹防御以及对目标的特定的这个拦截的任务的分发，他觉得不具备各军种之间共享的基础。所以呢，美国陆军他自己是比较重视这个系统，但是呢，美国海军空军对这个系统不以为然。那么这个呢，它也导致就在军种的层面它形成合力，使得它的推进受到了很大的一个问题。它事实上和最近这几年我们看到美国提出的一个新的概念，一些新的理念，比如说分布式作战、动态前沿部署，它本质上我觉得它是矛盾的。也就是你把这样一个点打造的这样的严密，本质上它的意义有多大呢？因为你又在强调分布式作战嘛。你比如说关岛确实过去有安德森空军基地，它有 B-2 战略轰炸机，但是美国这几年它事实上考虑到大国竞争的安全问题，它已经把战略轰炸机调回美国本土了。同时呢，考虑到分布作战的这样一个高度分布的安全性，它在南太平洋地区找了大量的替代性的这样一个睡莲基地。那么你用这么多的钱在这儿打造这个系统，它的意义在哪儿？我觉得它自身它是不能自圆其说的。所以呢，就是当年的这个计划，它的构想和当下美军实际的战场进展是不相符的。我们再来关注巴以冲突。近日，以色列方面称可能会对也门胡塞武装动手。防务新观察，我们稍后继续。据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网站近日报道，以色列国家安全顾问查西·哈内格比称，如果国际社会不对也门胡塞武装破坏红海航运的行为采取行动，那么以色列准备自己动手。法新社12月10号报道，法国军方称一艘法国护卫舰在红海上空击落两架从也门海岸飞向该舰的无人机，拦截地点距也门海岸110公里。报道提及也门胡塞武装威胁称，除非允许食品和药品进入加沙地带，否则他们将袭击任何驶往以色列港口的船只。另据以色列时报消息，以色列国防军发言人表示，以军最近完成对加沙城内一处名为巴勒斯坦广场地区的占领，并在地下发现了一个隧道网络。该区域设有哈马斯领导人叶海亚·辛瓦尔的办公室、管理部门办公室、哈马斯高级官员的资产。隧道网络与西法医院相连，对此哈马斯方面暂无回应。此外，据路透社报道，黎巴嫩与以色列边境地区战事10号出现升级。黎巴嫩真主党向以方阵地发射攻击性无人机和火箭弹，以方则空袭了黎南部多个城镇和村庄。红海水域接下来是否会出现冲突危机？本轮巴以冲突是否将进一步外溢？防务新观察继续播出。首先请教李女士，以色列方面称，如果国际社会不对也门胡塞武装破坏红海航运行为采取行动，以色列将亲自动手，您觉得这个可能性有多大呢？我觉得这个可能性很大，但是它的效果呢是值得商榷的。因为大家知道呢，当下也门胡塞武装出现了一个新的变化，就是它宣布对所有驶往以色列港口的船只进行打击。这个已经突破了过去的一个边界，因为过去呢它是有几个硬性的硬杠的嘛，就是首先你是悬挂着以色列的国旗是吧，同时是以色列的运营，或者说你的所有权是在以色列，这几个呢它是符合当时也门胡塞打击的这个目标的一个要求的。但是现在呢它是所有，只要不管你悬挂什么船只，只要你驶往以色列的港口，那我就可以打击。那当然使得目前整个对海上这个商船这个打击的力度大大的增加了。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呢，那么从这次以色列军方做出这个表述呢，我觉得他也不是随便说说而已。但是呢，为什么说呢，他这个可能或者说他的效果呢一般或者说值得商榷呢，是因为如果说一旦发生了这样的一个行动，那么你以色列反击的时候你打击的目标是什么？大家知道这里面是有很大的一个疑问的。因为也门胡塞本身他们就是相当于也是游击战之类的组织，就他本身他的弹药储备点、他的发射的区域、他的阵地，实际上都不是像我们通常所想的大国之间的堂堂正正的那样一个战争。就是你以这样强大的炮火打击的地域是不是他的主要的地域，或者说只是他的一个临时的一个比如说导弹、无人机的发射点，那么这个本身它存在着很大的一个我觉得消费比的问题。就是以军现在实际上是一步一步的扩大它对于战区的划定了，那么你这个战区不断的扩大，它意味着投入更多的兵员要进去，而且呢它的地面炮火不是也已经进来了吗？那么这个呢它都会使得呢双方在近战当中呢面临很大的一个危险，对于以色列军队来讲也是一样的，就它也会出现较大规模的伤亡。所以这些呢我觉得都是它需要去思考的。因此当下呢它对于也门胡塞武装发出的这样一个可以说这种
我觉得也算是个威胁，也是一个威慑。它本质上，我觉得我并不怀疑它动武的决心，但是呢，真正的打击效果怎么样，这是另说的。那正如您刚才所说的，感觉巴以冲突的外溢效应正在逐渐的扩大。那么在红海方向，我们看到法国护卫舰在红海上空击落了两架从也门海岸飞向该舰的无人机，那此举传递出什么样的信息？杜先生，援助以色列不光是美国在行动，美国要鼓动西方联盟共同去援助以色列。那之前艾森豪威尔战斗群进入到阿拉伯海，进入到这个波斯湾，英国的邓肯号加入其中，现在法国护卫舰也要加入其中，也说明呢西方国家试图通过海上联盟的组合，对于周边进行高强度的威慑。在红海地区，胡塞武装的弹道弹无人机对各类船只袭击行动明显提高，美国认为光美国一家不可以，如果能够把更多的西方国家纳入其中，这样呢对胡塞武装的威慑能力会进一步提高。第二是防止这种冲突外溢，美国认为如果巴以冲突演化成以色列和周边国家地区组织的大冲突，对美国会产生大的影响。美国之所以高强度地向以色列提供各种武器装备和弹药，要求以色列尽快结束，争取让冲突的外溢效果降低到最小限度。如果以色列对胡塞武装发起打击行动，距离2000多公里，标志着加沙地带的行动有可能在周边形成另一场中东战争，这样美国无法脱身。所以美国如果能够把更多的国家纳入其中，对于缩短巴以冲突进程会起到重要作用。所以美国如果能够把更多的国家，特别是西方盟友拉到中东显示能力，这样对于尽快结束冲突，保证美国中东战略利益会发挥作用。那杜先生，我们还关注到这个黎巴嫩和以色列边境地区的战事再度升级，那本轮巴以冲突这种外溢效应是不是进一步显现？这个时刻呢，如果攻击强度明显提高，两个方面的考虑，首先牵制以色列，如果以色列把作战重心向南部转移，把汉尤尼斯当成战场，这样压力会进一步增加。如果在北部包括其他方向，像黎巴嫩的真主党叙利亚民兵、伊拉克民兵在不同方向采取攻击行动，它对以色列是一种牵制，特别是一些远程重型火箭弹包括无人机在以色列境内所构成的这种伤亡，如果进一步增加，以色列不得不分散兵力向北部包括其他方向进行各种还击行动。第二呢，就是配合哈马斯。以色列内塔尼亚胡总理声称在南部地区的最后一战，而且通过最后一战要彻底铲除哈马斯，而且南部作战行动相较于北部行动在明显增加。如果以色列孤注一掷，在美国支援下在汉尤尼斯发动大规模的立体清剿作战行动，那么哈马斯很有可能在这场作战行动中损失惨重。如果在这个状态下，周边哈马斯和胡塞武装、黎巴嫩真主党如果相互之间有一个战略上的配合，至少可以减低在汉尤尼斯方向的作战强度，让哈马斯的抵抗能力、抵抗效果得到某种程度的增强。我们再来看俄乌冲突，乌军高官称俄罗斯部队继续全线进攻，乌军东线作战局势依旧吃紧。我们来看短片。据俄罗斯消息报网站11号报道，乌克兰武装力量陆军司令亚历山大·斯尔斯基表示，俄罗斯部队继续全线进攻。斯尔斯基承认，东线作战局势依旧吃紧，同时强调，俄军并未停止对整个前线乌军阵地的攻势。另据俄卫星通讯社11号报道，英国国防部发布消息称，英国和挪威将领导支持乌克兰海上军事能力的新联盟，该联盟将为乌克兰提供军舰。英国国防部声明称，英方将为乌克兰提供两艘桑当级扫雷舰，只用于帮助乌克兰在黑海发现水雷并恢复海上出口。报道称，这些水面舰艇将由乌克兰在英国出口信贷机构的帮助下购买。乌方此时渲染俄军全线进攻是何用意？防务新观察正在播出。首先请教李女士，我们看到乌军高官此时渲染俄军继续这个全线进攻，那么乌军在东线作战吃紧这样的一种表达，有着怎样的用意呢？我想他首先的目标就是给泽连斯基做配合，因为大家知道呢，在11号的时候呢，泽连斯基是到华盛顿了，这是应拜登总统的邀请来的。当下一个原因呢，就是说600亿呢本身卡在国会呢，使得目前呢美国无法对于乌克兰进行更大规模的这个军援，同时呢一线的这个战场的态势很可能会出现一个反转。那么当然呢，泽连斯基他是需要在当下得到一种鼓励的，所以呢拜登呢，我觉得他这个邀请的一个主要的考虑就是在可能国会拿不到这么大的一笔军援的情况下，首先给乌克兰先吃一个定心丸，
就是表明呢，美国正在坚定的支持乌克兰，这个立场没有改变。那么第二个方面呢，事实上呢，我想这个主要的考虑就是推动，还是要尽可能的在年底之前，来确保这笔军援的这个600亿的大单能够得到通过。这个呢是他这次来的最重要的原因。所以呢，就是为什么当下呢，乌克兰武装部队总司令呢，他也在讲，就是在目前一线吃紧。我觉得这两个观点他是一致的。更大的目的就是说，一定要从美国呢拿到一笔军援，这个才是他来美国的最重要的目标。但是当下最大的一个问题是这样的，就是比如说这次真的从美国拿到了一些所谓的这给他的一些紧急的物资吧，包括像爱国者啊，包括15毫米榴弹炮啊，包括他的可能的战斗机啊、无人机啊这些，但是他能不能彻底改变当下一线的态势，实际上这里面是有很大的一个疑问的。原因是在于呢，其实近期呢，西方国家媒体也在反思，就是今年为什么乌克兰在夏季这个反攻行动他没有拿到预想的结果。我看那里面讲的最重要的原因是，整个乌克兰当下它不是说受制于武器装备的问题，它更多的是人员训练水平的不达标，也就是接近70%的人他是没有战斗经验的。那么你要想让这批人很短的时间内能够掌握西方的装备，而且按照西方给他制定的这个打法再打，落实到作战层面他是落实不了的。所以才有这次俄罗斯他在常驻联合国的第一副代表他讲，西方国家援助再多的武器在一线都是会被摧毁的。所以我是觉得当下这个态势也让我们看到，俄乌冲突呢，实际上对于乌克兰一方来讲呢，它也在走向一个死胡同。就是一方面你可以尽最大的这个游说和这个力量拿到先进的装备，但是呢，它在战场上能不能换回它所需要的结果，我觉得它自身也明白这条路是走不通的。嗯，那就在这个时候，其实以美国为首的北约呢，也承认援助疲劳的这样一个背景之下，那个英国和这个挪威领导要支持乌克兰海军新联盟，那么此举有着怎样的意义呢？首先是大病治不好治小病，如果面临全线溃败，包括全线被动的状态，没有能力在陆上进行全力支援，那么在海上，如果通过小规模的作战冲突、无人舰队的攻击，似乎能够起到某种效果。所以它基本的意图是通过各种无人武器装备的使用，在黑海包括沿岸地区制造更多的爆炸事件，这样呢或多或少的对于正面陆战场能够起到呼应效果。第二呢是陆上援不动援海上，因为陆上援助是大包袱，按照目前扎卢日内总司令所提供的这个基本的数据，说你得给我3500亿到4000亿，要给我1700万发炮弹。奥斯汀说，我全世界都找不出这么多炮弹，所以目前援助乌克兰在地面作战行动，这些国家根本无法完成，这个包袱越来越重，有可能这些国家腰断了也承担不起这个负担。如果在海上，通过轻描淡写的小规模攻击行动，花钱少见效快。如果在海上能够有某种起色，那说明呢，对陆上战场的这种策应效果也能够得一点分数。总之呢，在大环境疲劳症、综合症非常严重的状态下，通过小打小闹在海上搞小动作，似乎成了西方国家的小心思，也说明呢，西方国家对乌克兰的军事援助现在已经无以为继。与此同时，我们看到英国随即表示将向乌克兰提供2艘扫雷舰，声称呢针对黑海安全。那黑海方向是否会再度升温呢？它做一个潜在的冲突的前景，它会诱发俄罗斯的非常强硬的反应。因为过去呢，整个在黑海这个区域哈，对于乌克兰这个海上的它的粮船的这个护航，它是有国际架构的，它是需要有多方，包括俄罗斯在内的多方经过协商谈判，最后才能确定的。当时的土耳其也是其中的一员。但现在呢，我们知道呢，那显然英国是抛开了其他各方，我讲我要给你援助扫雷舰，而且我给你在前面开道，然后保证你后续的粮食出口能够得以实现。这个当然就是挑战了过去的这个区域内的框架，所以它的挑衅意味我觉得是非常强的。那么下一步呢，当然俄罗斯会在黑海区域呢展开相关的行动，甚至会产生相关的对峙以及一线的非常复杂的情况。而且这次它是一个海上的联合行动，我看英国和挪威是组成海上的联合编队的，那么它会不会诱发更多的北约国家的加入？就是除了挪威以外，那黑海沿岸国家还多了呢，罗马尼亚也是，就是这些国家它会不会也做成一个海上的临时编队，或者所谓的给乌克兰粮船的护航编队，那么引发更大规模的在黑海方面的冲突，我觉得这个呢都是我们需要观察的。在事关战与和、生与死的问题上，有影响力的大国应当为平息战火发挥建设性作用，应当为减少平民的伤亡尽最大的努力，应当站在和平一边，站在生命一边。
这里是防务新观察，感谢两位专家的分析，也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